听到他要办这个报纸，大家非常诧异，当然也有很多的鼓励。那以我来讲，我可以算是一个报纸的逃兵。那我们的报纸在1990年代的阅读率，还是报纸还是1990年的上半期还是全台湾的最大的媒体，到现在为止，大概从2007年开始，网络已经超过了报纸，所以呢，现在报纸是台湾第3大媒体，第1大是电视，第2大第3大才是报纸。如果粗略这样讲，那台湾不是特殊的，其实是这个全球化的这个情况里面，都是这样。我们以美国来讲，美国从2000年到去年为止，美国的报纸，他们的报纸的经营的计算是用发行量跟阅读率合起来评估的，大概萎缩了46%，等于是萎缩了一半。美国的报纸是阅读率，它的阅读率现在已经不是像我们台湾这样4大报这样算，它的报纸阅读率加它多媒体的阅读率。所以说，像《纽约时报》就是它的阅读率，报纸阅读还要加上它的电子报，这个《纽约时报》的这个网站这种算法。那虽然报纸衰退，但是呢，它的整体的阅读率是增加，整体阅读率增加。为什么会这样呢？就是因为媒体多元化以后，大家经由其他的新的载具看新闻的时间数量多了，那这个情形到今年更显著。怎么显著呢？我们今年开始，有人讲说今年是行动媒体的新时代行动媒体爆发，在今年这个全世界都在爆发，我们台湾也不落后。那行动媒体出来了以后，更让这个平板电脑、智慧型手机，当然原来的网络、桌上型的这些加起来，让整体的阅读率增加。这种阅读率为什么增加？还包括就是说一些年轻的人也回来，经由新的载具来看内容。所以说，全世界的这个我刚刚讲过，大的一些媒体，大概是从传统的这个报纸起家。所以说呢，让这个以报纸为本的这个媒体呢，忽然变得热门起来。所谓热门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大家如果注意的话，股神巴菲特从今年以来，他已经买了60多家报纸，然后那 Facebook 的共同创办人已经买了一个美国的一个叫做这个《新共和国》杂志，这个杂志有98年的历史。那他为什么买？他买的讲法就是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自从平板电脑开始之后，人接受新闻的时间、阅读的时间越来越长，所以需要的资讯越来越多。那这种资讯最基本、最大的供应量呢，就是起自于这些传统的精英的媒体。所以呢，他要买这个杂志。那这个就是所谓现在的汇流产生的效益。那没想到新媒体给旧媒体带来了契机。所以说，林社长现在在办这个报纸，虽然是逆向的思考、逆向的这个建制，但是不管怎么样，它圆满了它的这个整个新媒体结合汇流的一个理想，也将来虽然是它逆向投资，但是不管怎么样，他刚刚讲的那些理想，它显然是它的重点还是摆在这个报纸上。那以文字为本，然后来让它的整个企业，让它的整个的报纸能够更加的这个发达。这个所有的媒体的这个形态通过建制以后，最重要的还是他所说的新的新闻品质那这个可能就是往后必须要大家共同努力的地方我就讲这边，对不起。大家都在谈所谓的这个数位的汇流在数位汇流里面，其实有几个特性第一个当然就是多元的一种媒材的制作，另外一个特性是一个协作的特性，就是大家一起来协同合作。这个协同合作呢，包含了素人跟专业者的协同合作，还有另外一个是专业者跟专业者之间的协同合作。也就是《醒报》这几年，其实他看到了一个市场的需要，
也受到了许多的网络媒体跟主流媒体的肯定，以至于我们可以在其他的媒体上看到喜报的素材。可是我一直认为，在专业的媒体里面，它最重要的角色，不应该消失的角色，绝对不是娱乐的角色。但是专业的新闻工作者在这样的一个时代里面，他最重要的角色是一个他如何去扮演一个出自于公共利益的公共性的一个角色。如果这个角色我们都流失的话，那我们不知道媒体在这个社会上还有什么意义。这也就是今天喜报一直想办报的时候，我从非常多年前一直听他讲的时候的一个初衷，因为他认为在这么混乱的时代里面，的确需要一个这样的媒体。最近做了一些统计，发现说，其实我们的电视媒体最喜欢用的网络影像呢，是跟影剧名人有关。蔡依林今天出唱片了，刘晓庆今天这个演了一出戏了啊，这些东西。其次呢，就是人情趣味。那还有一类呢，叫做我把它分作叫做社会万象的杂类。如果喜报这样子能够成功，我想台湾的媒体就没有任何的理由，尤其是商业电视台，就没有任何的理由说，因为市场的需要，所以我们必须要继续播这些无聊琐碎的一些新闻。因为喜报做得到，台湾的商业媒体就没有任何的理由说他们做不到。这是我觉得给喜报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期许哦。最后我还想说的是，我想用圣经上的一句话来勉励喜报的林社长、还有董事长以及各位所有的喜报的同仁。今天早上读诗篇31篇第24节，它上面说：“凡仰望耶和华的人，你们都要壮胆，坚固你们的心。”在创世纪里面呢，有一句话说：“不要惧怕，因为我与你同在。”呼应林社长说的，不是他来办这个报纸，而是上帝让他来办这个报纸。那希望上帝与林社长、与所有喜报的同仁，以及台湾所有的人民同在。喜报的成功是我们台湾社会的希望。谢谢。